今天凌晨，在西甲第三轮一场塞维利亚德比中，替补出场的老将华金打进制胜球，帮助皇家贝蒂斯主场1-0击败塞维利亚，同时他也成为21世纪以来在塞维利亚德比中进球的年龄最大球员，37岁43天。华金出生于1981年 ,2001-02 赛季，首次代表皇家贝蒂斯参加西甲。凭借在西甲联赛中的出色表现，他获得了时任西班牙国家队主帅卡纳乔的青睐，并且入选了2002年世界杯西班牙国家队大名单。从世界杯回到西甲后，贝蒂斯迅速与华金签订了续约到2010年的新合同，新合同的毁约金高达6000万欧元。2004-05 赛季是华金逐渐成熟的一年。那个赛季虽然他在西甲联赛只打进5球，但送出过15次助攻，排在西甲助攻榜的第二位。在那一个赛季，他代表皇家贝蒂斯与巴萨一战中完成梅开二度，到如今时隔12年再度代表贝蒂斯在西甲联赛完成梅开二度。同时他成功帮助贝蒂斯获得联赛第四，进军欧冠联赛。离开贝蒂斯后，华金先后效力过瓦伦西亚、马拉加和佛罗伦萨三支球队。2015年8月31日，34岁的华金签署了为期3年的合同，回到了他效力的第一家俱乐部皇家贝蒂斯。在国家队层面，华金的首次西班牙国家队的比赛是在2002年2月13日在巴塞罗那与葡萄牙的友谊赛。在2002年的韩日世界杯中，华金在与韩国的四分之一的比赛中制造了争议。比赛本身，华金助攻莫伦特斯攻入绝杀进球，却被当时主裁吹罚越位。最终在点球大战中，西班牙惜败韩国。华金总共为西班牙出场51次，又四粒进球。随着再次在比赛中绝杀，也让人们想起了巅峰时期的华金。边路犀利的过人和优雅的突破，是他留给人们最美好的回忆。回归皇家贝蒂斯，回到了梦开始的地方，已经到了职业生涯末年的华金，还在为皇家贝蒂斯贡献自己最后的能量。